大家好，我是小玉，欢迎收看股市周报。这个台股到底要涨到哪里哦？怎么能够这么强，一路的创新高？那今天我们要来探讨两个议题。第一个就是在大盘一路创新高的情况之下，除权息的行情，今天有很多的个股股价涨上来了，但是殖利率被压缩，除权息的行情怎么样来期待？第二个就是现在很多的个股都已经飞上天，倒是有哪一些个股还可以放到下半年？今天我们要请到跟我们一起来分享的来宾就是李书芳李总，李总你好。周瑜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看到李总来，大家都想听听看他对于台股的技术线型预测。先来帮我们看一下这一波，哇，靠着台积电，靠着鸿海，这个台股屡创历史新高啊！对，其实台北股市在这一次蛮倾斜的哈。假设你手上没有鸿海，你没有联发科，你没有台积电，真的是欲哭无泪了哈。不过在最近里面来讲，有一些的族群也窜上来了，是好一点点。但是我觉得台北股市呢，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量能潮出不来，也就是说呢，它一直都是量价的一个背离。因为呢，在目前你说台积电好，和600块钱900块钱的台积电，你是希望它涨到1800吗？哈，啊，联发科好，那联发科已经1300多块，你是希望它涨到多少？2000吗？或是鸿海好，200块的鸿海。哦，郭台铭郭董事长大家都可以骂他了，对不对？那你现在希望它涨到多少？是300还是250？变成说大家对于很多的长线上面的投资的价值，就是 CP 值啊，那个期望值就有点降低，所以那个成交量就出不来。所以台北股市我觉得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涨多之后背离的压力。好，那这个背离的一个压力就是说，我的指数持续创新高，我就是量出不来，或是我的 KD 指标没有办法同步创新高。或是呢，在周线上面最大的问题就是周 K D 一直在熊市背离。大家知道什么是熊市背离？是中线上面的指数创新高，但是你周 K D 你看得出来，它就是背离的，它没有创新高。这中线的熊市背离是我比较担心啦。日线的熊市背离其实只是短线所以我觉得在这种过程中，大概我的看法是不变的。假设台北股市没有办法出量一路的背离，它大概有2件事情，观众朋友你可能要小心。第一个，你的周 K D 指标如果从高档上面在指标80附近交叉向下，麻烦你把现金部位从3成拉到3到5成，或是你要去买投资级的，或是 A 等级的公司债，我是不反对的哈。那另外一部分来讲话，假设都没有量，一路背离，好啊，你就背离嘛。你就不要给我出量，出量里面来讲话，在跌破大量区间的低点，那请问是不是就是有人出货？哦，所以现在呈现了量价背离没关系，但是什么时候出现警讯呢？第一个就是突然出大量，那就表示有人先跑；那第二个就是周 K D 如果真的从高档交叉往下，那整理期就要拉长。对，你突然出量是可以就是说，大家突然有信心，可是你不能够跌破，就收盘不可以跌破大量区的低点。如果跌破，那就是出货量这个部分要留意。那另外部分来讲话，在最近里面美国要不要升，还是要贬？升息还是要那所谓的降息？一下新台币升值，一下新台币贬值。可是你可以发觉到，外资对台北股市青睐度是不够的。就如果你未来发现新台币持续的贬值，外资期货选择权现货现在期货的空单有1万多口嘛，对不对？它持续的加空。那未来里面，我们现在看的一些的状况就会改变。就我们现在都在看鸿海，都在看台积电，都在看联发科。那你可能就要注意，你要转看中小型的个股，你就要转看所谓的一个 OTC 或集中市场中小型的个股。那整个台北股市在这些，你可以发觉到中线上面来讲的支撑就是季线嘛。上次的低点就是在季线附近爆最大量，对不对？好，那现在里面来讲，你有没有发觉短期的支撑在这一波起涨点是在月线，所以中短线就是以月线，你做中短线的就是以月线破你就走人，收盘破你就走人。那如果你是做波段的，就是以季线破你就走人那我刚才已经谈到了，就是你现在目前你要背离，好，你就背离。就不要给我出大量出大量如果跌破大量区的低点，那也是一个转弱的讯号出大量会危险，出大量的水准，你觉得大概多少量算是大量？因为我觉得台北股市要巨量很困难了啦，大量大概就是6000亿左右，5000到6000亿左右，它大概就是一个比较危险的量。那如果出5、6千亿，但是那个时候的指数是往上喷的呢？那没关系啊，我说要跌破那个大量的低点，就6000亿以上，跌破那个大量的低点。那大概就是出货的一个部分。你每天买都4000多亿、5000多亿，你6000亿，你给我跌破6000亿的低点，
那不那个头壳会发烧哈，那个时间点可能就要比较小心哦。好，所以我们看到在涨多背离的压力，还有哪一些讯号需要注意？那其实都还好啦，其他的一个部分里面来讲的话，大概就是我刚才就讲嘛，就是美国到底升息还降息。不过我觉得鸡生蛋还是蛋生鸡，你要先了解到观众朋友可能对总体经济不是很了解哈。最近里面来讲，美国又燃起可能会降息的希望，是不是就叫 PPI 跟 CPI？ 这个是叫物价指数下来。但是这个都没关系，可是它有个问题是要担心的，就是 PMI 的一个指数。PMI 有些国家叫 ISM 制造业的指数，请问是在50以上还是50以下？50以下嘛，50以下就是代表荣枯线。其实除了 AI 以外，大家看我们台湾的原物料个股，看到台塑眼泪都滴下来，20年线都破了所以我就跟大家讲说，现在里面的整个美国为什么很想降息，就是因为你的指数虽然撑很高。因为你的 AI 虽然很好，但其他产业都不好啊，还有金融股好而已，其他产业也不好。所以在这种过程中，你就要注意哦，降息之后，假设美国真的降息，美国股市是涨还是跌？那如果美国股市因为降息反而呈现了下跌，那你大概就要小心一下，这个就叫做什么利多出尽的一个可能性也是比较高的那如果真的利多出尽的话，对于台北股市来讲呢，处于历史新高附近也会受到拖累。当然会受到拖累啦只是说我们台北股市现在大家都是内资的市场很滑溜，我就说现在的台北股市叫 K 档旁。什么叫 K 档？就今天涨停板，我就随便做个举例我们在录影前有个叫4967的实权，在公布获利之前呢，每一天都在涨每一天都在涨停板，每一天都在大涨。就公布获利之后，一根跌停再大跌是不是 K 档？还有那么1473的一个台南也是啊在之前一路涨啊，突然嘣一声就给你跌停板。所以我觉得台北股市在最近里面，什么叫 K 档？就一下涨停，你一下子会跌停。就是情人眼里容不下一粒沙子，那就代表很多的台北股市大家呢都是做极短线，做极短线就会代表筹码的不安定，所以我会建议投资朋友你就是稍微有耐心一点点不一定要追高，你看得再好，你也可以等它拉回啊。没有股票一年365天都在涨的，你拉回它支撑不破，轨道线不破，你再来买，而且你把资金切割成2份嘛，你就是拉回买一点。然后再看它还有没有更低价，如果有更低价譬如说重要支撑月季线又有守住，那你再买，这样的话你就会比较安全一点好，下面2个阶段淑芳姐要跟我们谈到2个重点，第一个就是除权息的行情今年到底要怎么把握？那第2个就是大家觉得哇，就像刚才淑芳姐讲的，一下涨停一下跌停，多空真的很难的来做区分，所以呢，有没有一些可以放长线放到下半年的个股？等一下淑芳姐会跟我们来谈。不过如果就现在大方向来看，现在 AI 这么强那除了 AI 之外，还有没有一些可以留意的方向呢？其实，在目前来讲的话，因为最近有很多的法说会了我们可以发觉到有些的个股上好像最坏情况过去了。譬如说，鹏程有说，然后茂联它是有车用跟 AI 的部分。那因为我最近在看法说会跟所谓的报告上面来看，那我觉得茂联比较特殊。为什么？它5月份的营收是衰退，月减年减，但是够喷到乱七八糟的那就代表说为什么？因为它切入到 GB200，然后再过来车用，是不是刚刚讲鹏程也上来了？所以我觉得在最近里面，虽然我们在今天没有谈到茂联，可是如果这一的个股有拉回那你愿意放到2025年？因为我说茂联2025年的 GB200 可能会带给它 EPS 增加4块到5块，那就有机会挑战28到30。那现在好像是300多块吧。那我觉得，如果你真的跟曙芳一样很有耐心，愿意波段持有的人，你就可以稍微去做留意。那另外长线的一个低点上面，因为鹏程代表是叫整流2极体的，但是我说真的没有耐心你不要买因为整流2极体还趴在地板上趴很久。可是趴很久，有没有机会就像精彩一样趴很久突然跳起来？那大概就是说，整个一个所谓的油电混合车。如果也有开始的话，那我觉得车电上面也可以稍微去做一些的留意。那至于在传产个股，其实还很乱那大家现在比较希望是放在绿电，不过绿电我发觉，如果面临前波的解套波，能不能够机会再走阳，可能要看新一步的资金的一个流量。那我会比较建议说，如果电子资金比重是在60%到70%，就传经电轮动；7% 以上就做电子。可是60%以下呢，那你就配置一点所谓的非电。那配置非电要配置到哪里？营建资产
跟所谓的一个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刚刚谈到的绿电嘛，这个部分就可以稍微配置所以淑芳姐谈到目前为止，当然 AI 是趋势主流，持股一定要必备。可是除了 AI 之外，有没有一些大家可以前瞻趋势方向，能够看得到未来的产业？刚才讲到第一个法说会最近在法说会当中，其实真的听到很多的亮点，不只是 AI。那有哪一些亮点？大家最近要观察法说会的题材。第二个呢，就是车用比如说像是整流二极体等等，真的有一些公司已经透露出来一些转危为安的一些讯息。那这些个股该怎么挑？稍后呢，这个淑芳姐都会继续来帮我们进行追踪，所以呢，也欢迎大家继续锁定。那我们的非凡股市周报呢，那当然在这个礼拜五的网络版晚上9点就会上架，那礼拜天呢，在电视版当中晚上8点会跟大家来锁定，也欢迎大家把我们的影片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